2026年4月3日，伊朗扎格罗斯山脈的前沟湾河間，美軍 F-15E 的航迹在雷達屏幕上戛然而止。幾乎同時，美軍絕密營救行動啟動。與之伴隨而來的還有網上另一則謠言：特朗普連續幾天沒有出現在大眾視野內。美國前參議員沃爾特發文稱，總統住院暫無法處理政務。而事後我們知道，他之所以沒有露面，是在親自指揮這場營救。美軍為了這次營救，派出的陣容史無前例。監測衛星、EA-18G、MQ-9 等空中力量，24小時不間斷偵察鎖定。出動人員包括海豹6隊、三角洲特種部隊、空軍伞降救援部隊，更有 F-15、F-35、A-10 等這種超豪華大禮包。最終的結果是令人振奮的：48小時獲救，全員生還。美軍用這場行動向世界展示了什麼叫戰鬥搜救的黃金標準。在那場驚心動魄的48小時裡，各種勢力輪番登場，險象環生。今天，火力軍帶大家重返扎格羅斯山脈的動土與岩縫，解密美軍是如何在重重包圍中完成這次不可能的突圍。伊朗時間4月3日19時22分 ，F-11 墜毀後的第5分鐘，戰鬥搜救預案立即激活。飛機上2位飛行員的經歷完全不同，前座飛行員的獲救過程是一場建立在極致速度與情報碾壓基礎上的救援。19時25分，一支由多機型組成的特遣編隊從波斯灣隱秘基地起飛。核心力量是2架隸屬於第160特種作戰航空团的 MH-6 小鳥直升機，以及2架提供低空壓制的 A-10油豬。在高空 F-35 編隊構築了嚴密的防空壓制傘，配合 KC-135 加油機的全時段支撐，確保預警機能實時監測周邊50公里內伊朗革命衛隊的每一個熱源點。20時25分，特遣編隊利用扎格羅斯山脈的地形掩護，採取超低空夜間突入戰術進入伊朗領空，飛行高度始終維持在50米以下。利用雷達地貌匹配技術，完美規避了長程雷達的探測。20時38分，精準鎖定了前座飛行員的加密信標坐標。此時，伊朗革命衛隊的先遣搜捕小組距離降落點尚有5公里，地面部隊的反應速度完全跟不上美軍的空中節奏。時間窗口極窄 ，MH-6 小鳥直升機在距離地面僅10米的空域實施懸停，特種作戰隊員迅速鎖降，飛行員在確認身份後，直接從掩體躍起，在戰友的接應下迅速跳上直升機。整個營救過程耗時不足3分鐘，沒有激烈的陣地戰，沒有漫長的呼叫等待，有的只是對戰術時間表的絕對服從。20時40分，救援機群在伊朗革命衛隊重裝部隊完成合圍前果斷掉頭，全速撤離伊朗空域。21時10分，在 F-15E 被擊落僅2小時後，飛行員已在科威特基地的美軍醫院接受初步檢查。這次行動證明了美軍營救體系在黃金1小時內的恐怖效率。它之所以順利，是因為前座飛行員降落在了地勢相对平坦的區域，且美軍利用了電子干擾，瞬間癱瘓了當地的通訊節點。然而，這種順利在某種程度上也產生了一種戰術錯覺，掩蓋了扎格羅斯深山中正在醞釀的針對後座武器官的血色伏擊。當第1名飛行員安全撤離時，美軍真正的考驗才剛剛拉開帷幕。這場救援行動核心懸念始終聚焦在 F-15E 後座的武器系統關上。當它的降落傘在扎格羅斯山脈冰冷的石灰岩極限上收攏時，一場敵區求生和意志力極限的考驗就此開始了。美國軍方並沒有透露出這名飛行員的具體情況，只說了傷勢嚴重，大量出血。但根據一些小道消息推測，這位經驗豐富的士兵應該在彈射落地的剎那便遭遇了重創，巨大的衝擊力震碎了他的腳踝，飛機殘骸的碎片更是在其大腿留下了一道深可見骨的傷口，動脈血在極寒空氣中迅速流失。在海拔7000英尺的高度，深夜的扎格羅斯山脈如同一個巨大的冷庫。失溫與失血帶來的幻覺，足以在短時間內摧毀任何人的理智。但這名士兵展現出了頂尖的職業素養，他沒有在原地等待，因為在距離伊朗革命衛隊哨所僅有10幾公里的地方，原地等待等同於自殺。他立即啟動戰術規避流程 SERE， 即生存、躲避、抵抗和逃脫。他用止血帶死死勒住傷口，利用岩石的摩擦力、強忍骨裂的劇痛，一點點向更高、更嚴峻的山脊爬去。支撐他向上攀爬的動力是現代科技賦予他的最後一道生機。懷中那座微型定位信標，需要絕對的視距環境才能完成與衛星的連接。在深邃的峽谷內，信號會被層疊的岩石徹底屏蔽。為了讓遠在天邊的美軍預警機捕捉到那一絲微弱的脈衝，他必須爬上那座足以俯瞰整個法爾斯省的險峻山巔。而山腳下，伊朗搜捕小組的強光手電筒正劃破林間的黑暗。這種剝離文明、把重傷員拋入原始荒野的壓迫感，構成了營救行動最殘酷的底色。與此同時，在距離它不足50公里的伊斯法罕南部，美軍數年前留下的簡易機場發揮了決定性作用。在一處荒廢、雜草叢生的農用機場，美軍強行建立了一個臨時前線基地。
在伊朗防空網最密集的戰略重鎮附近安插落腳點。這種決策本身就帶有極強的進攻性。選擇這裡的核心目的是為了投入 C-130 特戰版 MC-130J 運輸機的。此外，也為後續到達的 MH-6 小鳥直升機提供了有利的臨時基地。不同於體型龐大、雷達特徵明顯的普魯鷹，小鳥直升機擁有極其出色的聲學隱身性能。其六葉旋翼在夜間低空飛行時發出的噪音特徵與山間的陣風極其相似，能夠完美地融入扎格羅斯山脈的背景雜波中。小巧的體型讓它能直接降落在上校藏身的那片亂石灘上，而不需要進行高風險的鎖降。合適的裝備只是成功的一半。為了增加營救成功幾率，一場看不見的情報博弈正在瘋狂發酵。美國中央情報局主導的戰術欺騙行動展示了高維信息的碾壓能力。中情局的技術專家利用伊朗內部通信協議的漏洞，在全頻段散布了一系列經過精心偽造的重磅情報。通過偽造的加密無線電信號，美軍制造出一種特種部隊已經從地面接應了飛行員，並正通過陸路向土耳其邊境撤離的假象。這種調虎離山的計謀發揮了關鍵性的作用。伊朗高層在真假難辨的情報面前產生了嚴重的戰略誤判，下令將原本正在扎格羅斯山脈進行拉網式搜索的主力部隊緊急調離。就在伊朗的裝甲車隊在公路上瘋狂奔襲時，真正的目標正靜靜地躺在石縫裡，等待那架黑色的小鳥直升機像幽靈一樣穿過山谷的薄霧。在華盛頓的情報監控室裡，特朗普和五角大樓的高官嚴陣以待。7000英尺的山脊上，重傷的飛行員意志堅定，他相信背後的祖國絕不放棄。CIA 情報的欺騙為美軍爭取到了最為關鍵的幾個小時，這不僅是傷口結痂的時間，更是救援機群完成最後滲透的黃金窗口。營救行動的每一個環節都充滿了體系化的支持。A10有助攻擊機是飛行員最後的守護神，這不僅僅是一架飛機，它代表的是一種死戰不退的承諾。為了壓制地面的搜捕力量，4月3日，隸屬於美國空軍中央司令部的多架 A10C 攻擊機，以桑迪搜救掩護機組的身份緊急切入戰場。在行動的前3個小時裡，A10C 展現了其作為低空霸主的統治力。飛行員利用30毫米口徑的 JAU-8復仇者機炮，對 IRGC 的搜捕車隊和山間哨所實施了毀滅性掃射。贫鈾穿甲彈以每分鐘3900發的射速，將試圖接近飛行員坐標的輕型裝甲目標徹底撕碎。在這一階段 ，A10C 配合 AGM-65導彈，系統性的清除了搜救航線上的小型高炮陣地，為後續直升機的滲透開闢了低空走廊。然而，面對伊朗腹地的猛烈火力，哪怕它是 A10，也不能毫髮無傷。2026年4月4日凌晨，一架 A10C 正在進行超低空进行盤旋壓制。扎格羅斯山脈複雜的地理褶皺掩蓋了伊朗馬基德便攜式防空導彈和高射炮的紅外特徵。在次俯衝拉起的過程中，這架 A10C 被地面的交叉火力直接命中。根據美軍參謀長聯席會議主席丹凱恩隨後的戰報確認，這架戰機的右側發動機被導彈破片擊穿，機翼結構受損，導致液壓系統瞬間失壓。在高度僅幾十米的低空，這種損傷通常意味着墜毀。儘管伊朗官方媒體隨後宣稱凌空擊落一架美軍 A10，但事實證明，這架擁有鈦合金裝甲浴缸保護的戰機並未立即喪失飛行能力。此時，飛行員面臨一個決策，是選擇在敵佔區迫降，還是強撐着飛離。在操控系統半癱瘓、航電失效的情況下，飛行員死死咬住操縱桿，利用 A10的冗餘設計，強行維持住了微弱的爬升率。他沒有選擇在伊朗境內跳傘，因為那樣會給整個救援行動增加第3個高價值人質。在友軍 F-35A 和 F-15E 的貼身護航下，這架發動機起火，機身千瘡百孔的油珠開始了長達45分鐘的生死掙扎。它以每分鐘掉落幾十英尺的速度，掙扎着飛越了伊朗西部邊境，進入了波斯灣公海上空。當飛機徹底失去升力，無法飛抵科威特基地時，飛行員在公海上果斷彈射。10分鐘後，他被預置在海面上的美軍搜救直升機救起，僅受輕傷。A10C 扮演的是前期掃清障礙的角色，他用自己的重創和損毀試探出了伊朗在扎格羅斯山區的防空火力網體系，並以一種近乎自虐的姿態為後續的高精尖裝備排除了最危險的伏擊點。雖然這架價值1000萬美元的戰機最終墜入大海，但它在受創後硬撐45分鐘飛離地區的表現，再次驗證了美軍對裝備冗餘度和飛行員素質的極端要求。他沒有撐到傷員登機的那一刻，但他在4月4日凌晨那個血色時刻，用機翼上的彈孔為戰友換取了最初的生還窗口。這種戰友間的生死羈絆是任何冰冷數據都無法替代的。就在最後的救援階段，作戰室的人正準備鬆一口氣的時候，意外發生了。為了接應載有傷員的直升機，2架巨大的 MC-130J 特種作戰運輸機降落在這片荒草叢生的簡易跑道上。這種身價上億美元的龐然大物是美軍特種作戰的戰略核心，機上裝載着最頂尖的電子干擾套件和全地形導航雷達。但執行營救任務的三角洲和海豹6特種部隊突防到伊斯法罕過於緊急，
只能臨時搶修一條飛機起降跑道。由於當地地質結構複雜，加之近期降雨導致的土壤鬆動，兩架滿載燃油和裝備的 MC-130G 在滑行過程中，起落架深深陷入了泥濘的沙地中，發動機在瘋狂轟鳴，試圖利用推力脫困，但沉重的機身反而越陷越深，起落架艙門被徹底鎖死。此時，伊朗革命衛隊的快速反應部隊正在全面搜索，五角大樓內氣氛瞬間凝固。在這一刻，美軍指揮官展現出了極其果斷的命令，以2架廢棄的 MC-130為掩體，建立環形警戒圈，隨後緊急調度了原本在2線待命的 CA-295輕型運輸機。這種飛機雖然運載量很小，但其極其出色的短距起降性能成了最後的救命稻草。CA-295在泥濘的跑道殘存部分強行着陸，在發動機不熄火的情況下，將所有地勤人員、特種兵以及2名重傷的飛行員接上機艙。為了絕對防止機上的機密技術落入伊朗之手，更為了不讓2架动彈不得的 MC-130和拋棄的小鳥直升機成為拖累整個救援編隊的累赘，現場指揮官下達了爆破指令，特種部隊成員迅速在機身核心部位布置了 C4 炸藥。隨着沉悶的爆炸聲，這2架代表着美軍航空工業巔峰的特種戰機，在伊斯法罕的荒野中化為一團巨大的火球，徹底碎裂成無法修復的零件。當 C-295W 在滿地的火光與硝煙中強行拉起，掠過合圍而來的伊朗裝甲車頭頂時，這場行動到達了頂點。美軍用幾架頂級飛機的殘骸、1架攻擊機的重創以及無數高危資產的消耗，換回了2名飛行員的生命。這種不計成本的營救，向每一個身處前線的士兵傳遞了一個信號：無論你掉在世界的哪個角落，整個國家機器都會不惜一切代價把你從死神手裡搶回來。這次行動堪稱影視級，中間過程險象環生，各種博弈接踵而至。肯定有觀眾好奇，美軍深入敵後零傷亡，那麼伊朗呢？在這場高精度的體系化營救中，外界將主要目光聚焦於美軍特種部隊的驚險撤離。但如果翻開伊朗軍方的戰損賬單，我們會發現，為了阻截這2名美軍飛行員，伊朗防空與地面部隊支付了極其慘痛的代價。在營救行動正式發起前的數小時，美軍的火力準備便已讓伊朗法爾斯省與伊斯法罕省的交通網絡陷入癱瘓。為徹底切斷伊朗革命衛隊從伊斯法罕方向發起的重裝增援，美軍4架 B-1B 槍騎兵轟炸機對通往馬赫亞爾地區的所有關鍵公路實施了定點破壞。多枚2000磅級的 GBU-31聯合直接攻擊彈藥精準命中多座跨線橋梁與交通樞紐。這種量級的爆炸並非僅在路面上炸出大坑，而是徹底摧毀路基結構，形成深達數米無法逾越的巨型彈坑帶，導致數公里路段出現結構性坍塌。當伊朗裝甲車隊和快速反應小組試圖全速趕往墜機區時，只能眼睜睜看着美軍機群在幾十公里外的行動區域橫行。這場戰前部署直接將伊朗地面部隊的增援節奏徹底打亂。更令伊朗搜捕小組絕望的是美軍構建的火力封鎖區 F-35高空警戒、捕炸漏網之魚、EA-18級咆哮者全頻段干擾致盲伊朗雷達，中斷武裝力量的搜索通訊， MQ-9 隱身無人機持續監視定位，稍有風吹草動就會果斷開火。這種前置火力壓制直接割裂了伊朗的搜捕網，使其空有人數優勢，卻無法形成有效合圍，為特戰部隊的滲透與撤離創造了絕對安全窗口。營救行動進入白熱化階段時，伊朗軍方卻遭遇了沉重的指揮層損失。伊朗陸軍防空學院指揮官馬蘇德·扎雷准將在行动期間於伊斯法罕省遇襲身亡。根據公開信息，扎雷准將的陣亡與美軍的精準打擊直接相關，其作為伊朗防空體系中負責人才培養與技術研發的核心人物，其陣亡直接導致馬赫亞爾及周邊地區的防空指揮陷入長時間戰術休克，後續防空反擊因失去組織化指揮，演變為各自為戰的混亂射擊。在營救起降場的邊緣，精銳力量的正面碰撞也在全速運轉。負責外圍封鎖的伊斯蘭革命衛隊先遣小組與美軍三角洲特種部隊的警戒力量爆發激烈正面交火。伊斯蘭革命衛隊試圖利用機動皮卡從側翼衝破美軍警戒線，但在美軍增強行業事宜、數字化戰術終端的信息化優勢下，這些目標在黑暗中如同明亮的靶子。在激烈對攻中，伊斯蘭革命衛隊先遣小組遭遇毀滅性打擊，多名核心成員被精準擊斃，其餘人員被迫退守廢墟。這場特種兵之間的硬核火拼，主打一個短促高烈度的精確壓制，再一次印證了在成體系的信息化火力面前，缺乏體系支撐的局部應用難以扭轉戰局。當救援飛機接上飛行員並向撤離機場靠攏時，美軍的火力壓制並未停止，反而進入了高強度收尾階段。地面上的美軍特戰隊員架起 M249 班用機槍，瘋狂阻礙伊朗車輛進入。同時，美軍戰機對機場外圍集結的伊朗追擊部隊實施了新一輪火力覆蓋。負責殿後的 A10 攻擊機以近乎擦着樹梢的高度俯衝，用30毫米 GAU-8 復仇者機炮對暴露的火力點進行毀滅性打擊，
將數個高射機槍位連同周邊掩體全部摧毀。在撤離階段的最後10分鐘裡，伊朗地面部隊的傷亡數字成倍增長，多輛試圖追擊的輕型裝甲車在公路上被化為廢鐵，為給2架因沙地鬆軟深陷泥潭的 MC-130J 特戰運輸機以及小鳥特戰直升機送葬。美軍特戰隊員在機身核心部位布設塑形炸藥，完成人員撤離後，遙控引爆，徹底銷毀所有敏感設備。這場救援的行動最終在伊朗腹地留下了一道深可見骨的戰略傷痕。伊朗方面的損失清單沉重，1名陸軍准將，多名伊斯蘭革命衛隊精銳士兵陣亡，通往伊斯法罕的關鍵交通動脈被物理切斷，一處重要的前沿防空指揮節點被徹底抹除。更重要的是，這場行動證明了美軍即便在對方防空網最密集、最核心的區域，依然具備實施定點斬首和強制營救的絕對能力。對於伊朗軍方而言，扎雷准將的犧牲不僅是人力損失，更是心理防線的崩塌。當一名負責防空教育的最高級別軍官在自己的防區內被對方的搜救掩護火力清除時，這本身就是對伊朗最殘酷的嘲諷。為救回2名飛行員，美軍不僅不惜炸毀自己的王牌特戰飛機，更讓每一個試圖阻攔的伊朗軍人都成為這場救援下的祭品。扎格羅斯山脈的硝煙雖已散去，但那張由高級軍官陣亡、交通動脈斷裂堆砌而成的血色賬單將長久刻在伊朗軍方的記憶中。這場發生在扎格羅斯山脈深處的營救行動，在飛行員安全踏上美軍運輸機艙門的那一刻，五角大樓的作戰指揮室內，所有人緊繃的神經放鬆下來。美國總統特朗普、國防部長皮特·海格塞斯、參謀長聯席會議主席丹·凱恩，包括整個營救計劃的最高決策層，都承受了巨大的內部壓力。如果行動失敗，伊朗將會如何對待這名飛行員？一些伊朗民間的恐怖分子還存在底線嗎？到了那個時候，美國國內反戰情緒高漲，國內國際的輿論壓力將會瞬間突破閾值。但當營救成功的消息在復活節傳回白宮時，一切的擔憂都化為了破碎的泡沫。特朗普在社交媒體上用標誌性的全大寫字母高呼 "We got him"， 這簡短的3個單詞向全球宣告了美軍在伊朗腹地橫行無忌的滲透能力。營救行動的成功不僅一定程度上平息了國內對開戰的質疑，更將伊朗推向了戰略選擇的死角。當戰爭的代價從2名飛行員的生死蔓延至整個伊朗國家命脈的存亡時，這場行動已然超越了軍事範疇。它證明了一個殘酷的邏輯：在這場實力不對稱的戰場上，一個人的獲救可能正是另一個國家走向毀滅的序曲。恰巴哈爾的硝煙尚未散去，而那場足以改變幾十年全球秩序的地獄之火已經在地平線上隱約升騰。好了，關於營救 F-15E 飛行員的故事，今天就和大家聊到這裡。如果你喜歡本期視頻，別忘了點讚關注，也歡迎在評論區分享你的看法。你認為伊朗還能蹦躂多久？我是火力軍，我們下期再見。